在这个礼堂这条仁康古街呢，就我的朋友在这边投资了两个店，一个叫云丹一叶，一个叫云丹雾居，两家呢就是属于精准脱贫富，他们是这条街最贫困的人，就希望如果有想投资的话，优先考虑他们两家。然后我朋友觉得，既然要投资，能够帮助别人，同时自己也可以投资这个双赢的事情，何乐而不为呢？我叫陈章周嘛。 当时我朋友到这边来的时候，是我把他引进来投资之后引领了整个这条街的一个火爆的一个投资热情。它可以说是一个我们川西藏式建筑文化的一个缩影，就是我们每年的营业额是以30%几的速度在增加，就是去年最严峻的疫情期间，它的增长率也是30多。 能够有一些帮助，让老百姓因此脱贫致富，我觉得特别好的一件事情。第一个就是他们的房屋出租，一下子让他们的收入提高了10倍，可以说是从一年的年收入几千块钱，一下子变成年收入好几万，然后突然就一夜之间让他们脱贫。第二个呢，让他们从参加到这个服务行业里面，就是通过他们到我们这边工作。 就有了更多的给他们提供了更多的就业机会，稳定的一个固定的工资收入。第三个，我觉得最重要的一点就是通过这三家的投资以后，让他们的思想有了改变。他们觉得，哎，这样有了旅游的发展，哎，我们这个我也可以去做这样的事情。然后你看对面的美朵，那个我们的民宿也是这样的，老百姓不仅收入增加了。 但他们的观念也是得到了改变。我从依靠仅仅依靠虫草，然后就其他的就是我们放牧这个礼堂县城的老百姓就是放牧一点微薄的收入。然后现在通过这样的一个参与到服务业，自己创业和从事服务业，让他们的收入非常的固定而持续。到目前为止，我们这条街就是20多家的商家在这边落户了。我们通过这个点向他们展示了一个面。 就是他们每次来的时候，他们是这样说的：“我回来了，不是说我来了。”他说：“我回来了。”他把这个地方当成了一个他的一个归属点，就慢慢他们不知道理塘原来有那么深厚的一个文化底蕴，非常古老的一个茶马古镇，商贸非常发达，那么美的风景，然后那么淳朴的人们，就是我们中央号召文化自信这块，我们的传统文化的传承。 年轻人都参与到进来，所以说充满了活力。就像昨天游客说的，哎，我觉得理塘的年轻人好多，他觉得这个城市是充满活力的一个城市，传统文化又保留得非常好。所以说基于这样各种的因素，理塘它有火的条件，只是缺乏一个点。丁真呢，恰恰就是出现到这个点，让这个火点燃了，烧旺了，让我们理塘很快的享誉全国甚至世界。